斯林小诗，季节的挽歌。作者：赵斯林。朗诵：清风。当一片花瓣掠过他的面额，我知道季节开始奏响了春的挽歌。曾经的嫩绿如烟，曾经的泽子烟空，都已飘逝，留下了白云悠远的叹息。当一枚落叶执上它的眉弯，我知道季节开始奏响了夏的挽歌。曾经的蜂飞蝶舞，曾经的浓荫蔽日，都已远去，留下了残荷守护着莲子。当一缕冰霜爬上它的眉梢，我知道季节开始奏响了秋的挽歌。曾经的金色原野，曾经的斑斓天地，都已谢幕，留下了寒塘珍藏的颜色。当一树梅花映入他的眼帘，我知道季节开始奏响了冬的挽歌。曾经的冰封雪舞，曾经的银装素裹，都已消融，留下了大地回春的讯息。